他们都会认为所有的考生其实就是学生，因为大部分改考卷老师都是教授或者是一些实务界里面很有专业地位的一种这个专家，不是学者就是专家。那么这样的一个教授或专家，他们会很主观的认定这些考生其实都还是学生。所以当你要陈述一些很个人的一些主观的一些意见或主观的论点的时候，建议最好不要写自己的想法，就算要写自己的一个论点，也要借由一些所谓的专家学者教授的想法，他可能是少数说，不是这个答案里面的主流的一个学派，但是呢，你也要以一个专家或教授的一个论点或者是学说来作为你的看法的引述根据，这很重要。你绝对不要呢很这个自以为是的去写出你自己的一些想法。那么尽管你写的很有道理，但是通常阅卷老师呢，这个你知道教授的心态，他们会觉得说，哎呀，这个想要给高分呢，总是会想要从里面去给你挑毛病。那么这个是一种教授心态，各位也这个要了解。特别呢，很忌讳是你不要呢发表太多的一些高调，或者是呢太偏激或太批判的一些意见，这个是大忌中的大忌，绝对分数会被扣得很重。所以说，以上的这些阅卷官的心态，各位要了解。当我们了解这些阅卷官的心态之后呢，我们就能够去迎合这些状况，来修整、调整我们作答的一个角度跟方向，自然能够拿到跟别人不一样的分数。好，当我们了解到阅卷官的一些心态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来了解第三点，我们来看讲义上的所谓一般评分原则。刚才有讲到。因为阅卷官老师呢，他们必须保持一个中立跟客观，而且他们是以圈重点的方式来给分。那么所以说，以一般评分原则来讲，有两点。第一点，他们会根据标准的答案，从试卷中你的答案里面去找出他要找的重点，然后来累计加总。你所能够写到的重点越完整，你的分数就越完整。比如说以一个小题有10分来讲，1分到10分，那么你能够把所有老师要找的重点都写到，至少能够有7分到8分。如果这一题它是有这个评分的一个标准答案的话，那么如果说你能够再有一些除了老师要的重点以外的额外的一些补充，或者是意见，或者是一些想法，有可能能够再争取到8分或者是9分。但是有些题目呢，它是没有这个所谓的评分的重点或评分的一个标准答案，那就是完全靠老师他的行政来自由给分，那这样的一个落差就很大，那么在这样的一个落差很大的状况之下，要如何能够拿得到高分？那么就是要靠你的一个想象力跟你的一个专业的内涵的一个发挥，这个有它的一些技巧，我们日后会一一的来介绍。各位只要了解到说，老师一般在给分的时候，有标准答案的题目是怎么给分，没有标准答案的题目又是怎么给分，他们是有一些差异性的。往往一个题目里面，它会有很多小题，而每一个小题呢，它所给分的一个占的一个原则的角色是不一样。比如说举一个例子来讲，一个题目它可能会也许以一个学说的一种考科来讲，它可能会考你是这个说明这个学说它的一个目标、意义、功能为何。那这个东西基本上是一定会有它的一个评分的一个答案的因为每个学说它的目标、它的功能一定有它的一些标准在里面。那可能第3小题或第4小题可能就会是举例这个学说的应用，以及呢你对这个应用呢的一些看法。那这个东西完全就是自由发挥那这个自由发挥就是完全看老师的一个心证，跟老师他喜不喜欢他的他的喜好来给分所以这个部分来讲，各位要了解。那针对一些不会或者是陌生的题型第4点，低分的一个评分原则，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因为阅卷老师他必须保持一个中立跟客观，所以呢，各位一定要了解第一点，如果你不会一定还是要能够尽其所能的把版面所这个充分的运用跟表达。为什么？因为第一个，阅卷老师他不一定会发现你不会因为他同时改这么多份考卷，他不见得每一个小题、每一个答题的内容、每一句、每一行、每一个字都看得那么仔细，基本上不太可能的如果他刚好发现没有发现你
这个部分呢，其实没有写到核心，没有写到重点，也许没有发现。第二个，除非整题空白，否则一定有1-2分的笔墨分，这刚刚有讲过。但是呢，除了1-2分的笔墨分以外，如何能够再多拿一些保险分？这个是有它的一个技巧的。但是无论如何，你就是不能整题空白，我想这个是最基本的一个要求。好，再来，基于一个中立客观的原则，只要你的答案能够扯上一些边，他就不能够说你不会。那么再来，基于同理的原则，有时候呢，一个答案，一个题目里面有3个小题、4个小题，你可能只是其中一个小题写得不好，可是前后的小题都写得很好。有时候呢，因为前后的小题都写得很好，这个小题你可能所失的分数不会那么多。那为什么要介绍这个低分的评分原则？这个跟日后我们要教大家的一个写作技巧有关系。各位要先理解就可以了。好，所以当我们了解到阅卷官的心态，以及呢在阅卷的一些流程之后呢，我们也理解到了一些呢他们在给分的一些评分的原则之后，我们可以得到一个结论。这个结论就是呢，我们在作答之后，今天上的这个课，从今之后要调整你的心态跟作答的一个方向，要去从阅卷官的角度去作答。什么意思？就是你的作答的一个答案纸，一定要能够第一个让阅卷官看得很舒服。一看到你的考卷就第一个心证，第一个观感就已经建立进去了，舒服。也就是从版面的美观、格式段落一些用的标号、换行该怎么换，看起来整个版面能够舒服，而且内容感觉是很丰富的。那除了让阅卷老师看得舒服以外呢，还要能够怎么样？让阅卷老师在最快的时间能够马上找到他想要找的东西。因为这些老师年纪都很大了，让他在那边这个找不到他想要找的重点，他想要给你分数都给不下去。就算你有写，老师找不到不等于没有写。所以说，如何让最快时间能够让他找得到？这个呢，其实在下标题，通常老师在改答案就是在找标题。所以如何能够把标题下得好，而且让你的重点能够在标题上能够让阅卷老师一目了然，很重要。所以我们日后会教大家这个标题的一个原则，就是要告诉大家大标题、小标题，而且要能够尽量的条列化来作答，绝对不要长篇大论的，好像在写一篇作文一样。你的答案都在作文里面，老师你请自己看自己找，哇，那还得了，很难改你的考卷。那所以说，这个让阅卷老师很快找到他想要找的重点，这个关键就是在标题。那除了让阅卷老师很快找到他想要找的重点以外，还要让阅卷老师在很快的时间里面发现，你不只都有写重点，而且呢，你写的还比别人多，就是他该要的都有之后，你还有一些额外的一些补充，那这个就是所谓的下结论。结论通常可能是补充一些额外的见解，或少数的学说，或者是一些实务的一些应用上面的一些这个看法等等。这些东西呢，会让阅卷老师呢，除了觉得说你会以外，你还会的比别人多，那自然你的分数就会比人家突出。除了7分以外，也能够拿到8分、9分，甚至更高分。那么这个是属于阅卷老师他们在改分数里面的一些我们应用上面的一些方法。好，当我们了解了自信心对于考试的一个重要性，以及阅卷官们他们的一些阅卷的时候的一些流程跟心态之后，接下来我们就要为各位来介绍一些考试的技巧，包含一拿到题目纸马上要先做的一件事就是审题。审题有一些技巧在那么审完题之后开始作答，作答的技巧又是什么？包含基础的作答技巧、进阶的作答技巧，我们一一的要来教给大家。但是在教给大家这些技巧之前，我们先有2点共识来沟通一下。第一个呢，就是各位必须要了解一件事，这些的技巧是收集整理了很多成功者的一些考取的经验而来的。那么顾问希望各位在学习这些技巧的时候，一定要保持一个观念跟一个认知，就是你要学习的是这个技巧它本身的一个内涵并且加以活用。为什么这样子讲？因为国家考试每个人参加的项目都不太一样，考科呢也绝对都不一样。那么不同的考科它的一个本质跟它的一些大题的一些拿高分的一些要求都不太一样很难一一的来为各位举例。那所以呢，
各位在学习这些技巧的时候，必须要去领略这些技巧，它所真正教给你的一些精神跟一些内涵的意义在哪边，然后回去再借由演练一些您本身的考试的科目的考古题的时候呢，并且加以来应用看看，来练习，练习久了，自然你的分数就会提高。那绝对不要呢，只执着在这个顾问所教给你的这个技巧的本身，而不懂得活用，这个是第一个。那也因为如此，所以顾问尽量除了待会会讲到的一个在教您格式的一个版面的技巧的时候，为了要能够让你能够一目了然，知道什么样的格式以及什么样的版面能够让阅卷官看得舒服会有一些举例以外，顾问尽量少举例为什么？因为担心各位会执着在这个例子上面因为顾问所举的例子不一定是你考的科目那有时候顺的故意会逆的少意就是这个道理所以也担心举的例子你可能会执着在这个我所举的例子的这个题目的一个应用，但是真正回到你自己本身的考科要你应用的时候，你就应用不出来了所以常讲一句话就是无声胜有声无招呢胜有招，就是这个意思那所以说希望各位在学的时候能够从这个顾问所教给你的技巧他真正背后所想要传递给你的一些讯息跟传递给你的一些要领去抓以这个体会那这样的话各位可能会比较容易学得好。